上个月大胆追爱跟人表白了。Nice。他30，我25。哦，他是财阀，我是保洁。哦，我不怕别人说我高攀，因为我俩要是真能在一起，那就太不容易了。我们其实2年前就认识了，当时他从老家到上海过来考察酒店生意，然后他搬家过来的时候呢，他朋友就推荐我去给他做了一次搬家收纳。我看到他的时候，第一我就觉得他脾气特别好。我在帮他做收纳的时候还出了一个小插曲，就帮他收纳到药品的时候，我就看到有一个药上面已经写着过期了，我就扔掉了，然后他就默默地捡回来放进去了。我当时不知道呀，我一看，哎，怎么还有这个药，还是过期的，我又扔掉了，然后他又拿回来了。我说这个药已经过期了，他说啊，其实这个是中药，你是不用去看过期的。当时我脸唰一下就红了，我说我一个专业收纳师过来，结果表现的这么不专业。他说没事没事，小姑娘不懂这个很正常。回家之后我又看了一下这个药的价格，特别贵。然后第二点呢，就是我觉得他很手难得，因为其实我们做收纳师的，你知道吗？去到很多单身男客户家里的时候，你会收纳出很多女士内衣啊、粉色头绳呀这些东西。但是我去到他家里的时候是干干净净，啥也没有。他总不可能防着我一个家政吧？所以当时我就觉得这个人还真的挺有意思的。帅哥嘛，其实也不算，但是他这个人性格好、条件好、脾气好，所以呢，我加了联系方式之后吧，我其实有一点点小想法，但是当时我真的因为我前男友他就觉得我是做家政的，他要跟我甩了，所以当时我觉得是不是我们身份太悬殊了。所以除了每年换季上门收纳之外，我从来没有主动给他发过任何的消息，我就只敢在夜深人静的时候看一看我们俩是不是微信好友，然后上门服务的时候再收一收观察一下，看看他是不是单身。后来的故事你都知道了，就是我做抖音小火了一下，然后单价越来越高，赚的确实多了一点，然后他在这中间翻了3、4次家吧，真的小区越来越高的。我家到他家本来车程1个小时，他直接缩成了30分钟，有点各自发光的那个感觉。你们说想当初了没？直到几个月前，他突然给我打语，说哎，我们现在那个酒店要做一个升级，我想给员工培训一下收纳思维，问我有没有这个服务。我说哎有的。真的，当时2年了，我们俩第一次坐在同一个饭桌上吃饭，然后我又在表现的特别镇定，当时真的穿的全身最贵的、最好看的衣服我就去了。他当时聊了好多，我就发现，哎，其实我们2个经历啊、性格什么之类的，其实还挺类似的。快吃完饭的时候，那个气氛就比较微妙了，然后终于，我想探探他的口风，我说，你看咱俩认识2年了，在一起，我说，我上头了，我说咱俩也认识2年了，但是。还真的是第一次坐在一起一块吃顿饭，见面好像也就10几次吧。结果他说，你看虽然我们就见了10几次面，但是效率很高呀。你看这10几次，你也进我家了，也见了我家长了，你甚至还知道我们家有多少钱。我当时脸特别红，然后结果他说下周日约会，然后我也想多了解了解你。